2019新型冠状病毒是病毒家族中的一员，漂浮在空气中的它们毫无活性，只有感染特定的细胞才能生存繁殖。新冠病毒表面的突起如同一把把钥匙，能欺骗呼吸道黏膜细胞，为它们敞开大门。病毒进入细胞后，会劫持细胞的操作系统来复制自己的遗传物质，再利用细胞工厂的能量和原材料制造出成千上万的病毒颗粒，释放到细胞外并感染新的细胞。而在此期间，身体通常没有明显症状，这就是潜伏期。病毒利用潜伏期悄悄扩张，蔓延到气管、支气管，最终到达肺部。我们的身体为了对抗病毒和其他病原体，发展了一套精细复杂的免疫系统作为防御体系，免疫细胞就是其中的战士。人体感染病毒后，一部分的免疫细胞会率先赶往前线，对病毒和被感染的细胞发起攻击。交战激烈时，被战争席卷的部位会产生红肿、发热、疼痛等炎症反应。在战斗中死伤的病毒和人体细胞会通过咳嗽被清除出体外，脑司令部也会接收到信息，升高体温来让人体变得不再适宜病毒生存。身体会因此产生发烧、乏力等症状，而这实际上却是免疫系统为对抗病毒积极战斗的表现。所以，病毒被我们消灭，故事结束了吗？没那么简单。有时新冠病毒十分顽固，会过度刺激免疫细胞，产生大量叫做细胞因子的信号。这些信号可以召唤并激活更多免疫细胞，形成细胞因子风暴。如果太多免疫细胞聚集在肺部，就会阻塞氧气通过肺泡进入血液，导致呼吸困难。这时，病人就需要通过医疗器械和药物来辅助呼吸，维持生命。我们的免疫系统有两支特种部队， T 细胞和 B 细胞，它们的集结需要时间，因此在与病毒作战时的后期才会出动。它们能特异性的识别新冠病毒，并进行有针对性的攻击。 T 细胞主要负责攻击被感染的细胞，使病毒失去栖身之所，而 B 细胞则会产生大量抗体，它们绑定住新冠病毒，让病毒无法继续入侵细胞，只能等待被其他免疫细胞消灭。在自身免疫系统和医疗药物的双重作用下，病毒最终会被战胜。在战争中死去的细胞将慢慢被新的细胞取代，身体也会逐渐康复。大部分被激活的免疫细胞会功成身退，恢复到一个较为平稳的水平。而其中一小部分的 T 细胞和 B 细胞将转化成记忆细胞，它们会牢牢记住新冠病毒的样子，以便在下次病毒来袭时发动更快更准的攻击。